这应该是我拍过最不认真的广告。品牌方要求我拍视频的产品啊，只要别人刷着了，就必须要买。我天！看了一下产品，这价格这个配置啊，不是闭眼睛卖吗？广告费简直就是白拿呀！大促将至，4000登位洗涤机现在只要2000多啊，这不行，降卖式的感觉太廉价了。但产品卖点也没啥好说的，天可的恒压活水是出了名的好用，喷水洗刷、刮洗回收，清洁力直接翻倍提升，还有智能算法可以自动识别地面脏污，自动控制吸力和出水量，做到重污重洗、轻污轻洗，同时还做到了水电同步效果。